大家好，我是来自重庆市京剧团的青年演员，我叫林子琪。今年28岁，这次带来的剧目是《呼家庄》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谢谢。
领一伙毛贼前来攻打我庄，为此全身披挂，准备与敌宋江啊，宋江，这才是太岁头上不土。劝你早早归顺，若不然，将你状元踏为家法。嘿，好作子！宋江有盼离此不远。在太啊！